哎，你们明天比赛紧不紧张啊？有一点，肯定还是有一点的比赛的。我们这次来吧，就是给你们放松一下。啊，你是来给我们马杀鸡的吗？我们没有马杀鸡，我们有马加鸡。很好，谐音梗扣钱。谐音梗扣钱。所以说呢，我们就商量要玩个小游戏。那我们再玩一个高低音的比赛，好不好？对，我们最可爱、最矮的高音跟最高的低音。行行，可以。那肯定就要有惩罚游戏，对不对？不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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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对。行，你说一个，你说一个，好吧？你们最喜欢做的平板支撑？哦。平板支撑，他好过分啊！他们做不了哎，我们可以做，可以做啊？是吗？让你们看看高科技的力量。哦，高科技的，哎，你们平常睡觉吗？睡觉哟。睡觉哟，是站着睡哟还是躺着睡哟？站着睡是什么动物？猫头鹰。那我们就这样顺着来完成，一人唱一句，然后后面那个人要比前面那个人高嘛。好，等一下。我可以提出我退出高音吗？因为我感觉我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他们绝不会允许。那我可以第一个吗？这个样子，给你们一个那个让他第一个的权利吧。那我们就开始了。我先起低一点。好。如果感到快乐，你就拍拍手。爸爸。如果感到幸福，你就拍拍手。爸爸。爸爸。如果感我就知道，哎，等一下，哎，姐姐，怎么能放弃呢？你是要唱上去还是要面子？现在就是，那肯定得唱上去啊，唱上去才有面子。不是你这个样子的，你唱上去，我把头转过去不就完事了吗？来吧，哎，真的可以耶，很不错，很不错。您能行吗？加油，加油，你可以的，加油！真的要来啊？加油！啊，为什么我跟他一起？马哥给你力量，我哪唱上去那么高的假音？我也把我的力量给你啊！你可以了。你没有考虑过最后一个人的感受？对呀、啊，最后一个人，最后一个是我呀！啊。是这样的，我们这个游戏不是有惩罚吗？就是如果唱不了的话，就直接平板支撑到胜者出现的时候。嗯，你来了。嗯。入，入歌，入，入。入歌歌，你唱上去了，我怎么办？我要继续，快点继续，赶紧的。还有最后一位，来。这样，你再来一个，我还没倒下啊！你撑吧，撑吧，撑吧，撑吧！我跟你一起，我跟你一起，我也不行，我也不行。秋天，秋天来，到你了。我们村儿就只剩下我一个唯一希望了。来，你先，你先。快来来，开始，开始，开始。来了哈。我错了。哇！啊，真棒！真棒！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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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这一阶段很好，大家保持住啊，继续啊。牛！他们给到我们的是，你们是最强战队。对，我们是最强的，我们都有必杀技。那你们谁想来展示一下？那就是我们的队长，对，超期待他的。我刚刚在听你们的歌的时候，我就听到他在那儿又又，我在等他的 rap 趴，你知道吗 ？OK， 我也在。对，来了来了。OK， 哦，虽然我不怎么会讲话，但是我的 rap 还是可以的，我觉得。Yo, what's up? 我是 Damian， 我是 DM 的 rap 担当 ，You know what I say？ 我们是最强 DM。OK， 可以，期待。让我想一下，让我想一下。哦，在 freestyle 吗 ？freestyle 吗 ？freestyle 哦。
You know what it is, 充满元气的 Mew， 它是你的皮卡丘，十万伏特，电力无限， yeah。可爱的小魔力，就 like Jenny Jenny， damn it's so pretty， yeah we dirty 的，牛辣的蜜里 ，yeah she is so hot， Artemis 从光中孕育出的刘哥，我们不会是 loser， 不出次元印章，我们是端水大师，端盆一碗水 ，no no no， yeah we stand， 超酷的。哇哦哇哦！我喜欢他那种就是感觉。队长，而且把我们每个人都在词里面写进去了。Cool。下一个你们谁想来展示一下？我想唱一首《皮卡丘之歌》，因为鬼少说我是他的电皮卡。OK OK OK。老师音乐。现在进入卡哇伊 time。卡哇伊卡哇伊。哦，皮卡皮卡，听得像原音，真的是。哦，皮卡皮卡皮卡，皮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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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皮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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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卡哇伊糖。哎，大家辛苦了，吃瓜了。好嘞。来来，谢谢。来来，自己拿。Boss 要不要也来一个呀？动漫歌曲，动漫的吗？来我这次准备的是去哪吒的那个主题曲。哦，哪吒。对，哦，对，哪吒的。如果你问我，人能否改变自己的命运，我也不晓得，但我晓得不认命。就是哪吒的黑暗之中睁开了眼，混沌之中彻夜难眠，自由对我来说太遥远，也许是野蛮我太危险，这一切命中注定，举步维艰从来都不信命，他们在我身上留下印记，目的在何方，又有多少意义，但是不甘心我不心落下去，打破光芒散发可笑定义，父母流下的泪引起我的注意，父母成仙有什么关系呀，yeah。